Good afternoon, Boku and Gwinku. Let us come to Happy Valley tonight, okay? 吊那嘛，咪成就都环跑马呢家嘢嘅咩？吊你个臭花系傻妹！石叻啦，香港都系跟红魔鬼揾食，就梗系兴玩赛马呢家嘢噶啦。不过石叻嘅Happy Valley系解做欢乐园，喺个响大坡丹戎巴葛尾，近住大坡大马路嘅友谊场。 唔似得香港个快活谷用泥跑马仔搏杀咁嘅石叻欢乐园过老西系林德金先生，向中华民国13年2月1号礼拜午晏9:00，由李俊源夫人主持开幕。入场费波子1毫主，当晚已经成2000几人入场玩过。麦宇先生响入边经营玩波亭。 佢左手边有只大木船，甲板拉寮网台摆九满晒台台凳凳，喺树埋个B的雪糕，拉埋香港屈臣氏荷兰水。环波亭本身系座八角形七级浮图，起响山顶际，有幅横额，飘然尘埃。旁边仲有幅对话，即景抱新框，高山流水。 亦祝如情，趁枝花好月圆，且共灵明似高吟，美人低唱，飞霜谈艳舌，雨燕初庚，尽堪为趣，对此灯红酒绿，莫错过风尘知己，红雪姻缘。每层摆满盘景是花，其中有幅对，镜上落红，风待素。 座上浮白，月为陪，两边走廊卖茶，楼上卖酒，专俾啲肉海基民拖住我哋呢啲老举牙姑死嚟卖醉。游戏台演魔术、杂技，俾我哋啲老举牙姑嚟开个弹肉曲，即场写埋啲咸湿大有诗。环波亭外拍孤舟，舟上何如不再愁？ 红袖青衫情意洽，绕栏倚栏话绸缪。重来佳丽寻样笑，寂寂花宴春色夜。自古书生薄命多，满庭风月待如何？附近又有摩天轮、搭千秋、博傻瓜、打飞镖、抛犬犬、马拉贵跳舞场、滚轴溜冰场。 企大笨象、广府大戏台、潮州督笃撑台，又有一座两层楼高、起到成格飞机咁款嘅南京酒家，诗里叫周俊生，副里系岑振禄，最啱响树摆花酒。